如懿传花絮居然这么搞笑，不是轩轩你当初要是搁选秀时这样笑，那四大爷肯定得绕着走啊，这不就不用入宫了吗？看得出来了，你是带薪休假的，顺手拍了个剧。一些看起来很炸裂的事，搁如懿传剧组反而合理的可怕。四大爷葬礼，太后你搁哪儿打羽毛球？这是要有个好身体来迎接自己的退休生活吗？救命啊！魏燕婉有时候真的不能怪金玉妍让你给她洗脚啊，你给人擦鞋用老痰，真看不出来你是这样的令妃。有些人表面上是渣渣龙，实际上早就被饕餮魂穿了，除了天天脑子里全是某捞，还搁片场可着道具吃，光自己吃还不够，还拿去给妃子们看。金玉妍栓 Q 了，你这个老六，除了吃锻炼也不能落下，所以这就是你搁如懿葬礼原地踏步的原因。谢腰，眼泪到了眼眶硬生生憋回去了。但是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咱如懿传剧组的演员们演起戏来还是十分认真的。剧中的落水戏大都是演员们亲自上场的，甚至在拍摄富察郎画落水那场戏时，因为是夜戏，天气寒冷，京超在下水前还喝了点白酒来御寒，就连剧里金玉妍被扇的巴掌都是真的。扎龙一个大逼斗过来，给辛芷蕾都打懵了，除了打还有踹，金玉妍不容易啊。作为武打巨星，扎龙除了打金玉妍，如懿自然也逃不过，狠狠地挨了一个巴掌。但这都不算啥，小琵琶精拿鞭子抽如懿的那场戏才是让人胆战心惊。因为何鸿燊的失误，在拍摄时不小心将鞭子打到了他的眼睛上，周迅的泪水一下子就忍不住。而在拍魏燕婉被揭发那场戏时，李纯也是跪在霍建华下面，一遍一遍的哀讪，还被掐着脖子喝了好几碗药，哥最后都不得不吸氧了。哎，那是真的敬业呀！看懂扎龙为啥非得送个玫瑰簪子，才懂这老登到底有多恶心。如懿最喜欢的花，那肯定得是绿莓，而且这点扎龙也是很清楚的，但为啥他批发送礼时，为啥不给如懿送他喜欢的梅花簪呢？反而是送了玫瑰簪子，甚至还送了2次。扎龙第一次送簪子是在如懿生辰那日，扎龙人虽还没来，李先让李煜送来了，是一支并蒂玫瑰金簪。那真的是谁也猜不到他在想啥，李煜都只能说句皇上自有深意。李煜你帮他圆场的样子真的很努力。到了晚上他才同如懿解释道，如懿就跟玫瑰一样，艳丽多次惹人恋爱。这时的如懿也恰好是他最喜欢的样子，娇俏可爱，偶尔耍耍小脾气却无伤大雅，就像玫瑰一样棘手但不扎人。这个阶段的扎龙上有最适合当皇后的郎画，下有各式各样顺从的嫔妃，所以如懿的不循规蹈矩与那一点点青梅竹马的情谊，就成了他那颗榴莲心上占的尖尖最多的一个。而他送的玫瑰簪子，就是他视角下的如懿，是他心中最喜欢的样子。而扎龙第2次送玫瑰簪子，则是在如懿出冷宫后，扎龙在七夕节搞批发，满宫的嫔妃都得了扎龙不值钱小珠花一份。环美约其名每人都有一人一种，苏绿云给个绣球，郎画给个佛手，如懿则是玫瑰。就这批发的小礼物，还能舔着大脸说，虽然每人都有珠花，但这玫瑰是你独有，还代表了俩人的情分，希望可以长长久久。别说了，开始吐了。此时的如懿和扎龙还处在恋爱期，虽然有之前的冷宫风波，俩人之间有点矛盾，但情分还在，所以在几个罪魁祸首被处理后，就又如胶似漆了。此时的如懿对扎龙的这些小情话还是十分受用的，在扎龙眼里，如懿依然是那个带刺的小女人，但她这眼睛明显不好啊。如懿就像她偏爱的绿莓一样，是个一身傲骨的姑娘，所以也不会对一份变质的爱情委曲求全。因此在如懿登上后位后，她的傲骨就从小脾气就成了倔强与任性。说到底，扎龙爱的所期盼的一直是像玫瑰一般的如懿，希望她有小脾气，但又依靠于自己。但如懿终究不是玫瑰，所以二人的悲剧早在一开始送玫瑰簪子时就注定了。另外插一句，同样是玫瑰簪子，扎龙你看看你爹送的有多大，再看看你抠抠搜搜的。后宫清除大师魏燕婉到底背了多少条人命？
要说后宫里面最励志的是那个小主，那必定得是咱魏燕婉呐。从婢女到皇贵妃，甚至亲生的15弹还继承了王位。这要是换个巨妥妥的大女主，作为1等1的狠人，这清理起后宫来也是毫不手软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那些被小魏直接或间接害死的倒霉蛋们。第一位就是大美女奕欢了。本来她和魏燕婉喝着同一款坐胎药都没娃，结果奕欢突然有了，魏燕婉就不平衡了，买通太医给人下了肾虚药，使得她母体衰弱，10阿哥也病恹恹的。这还不算，魏燕婉还设下天象局，害得奕欢母子分离，最终10阿哥宫外病逝，奕欢绝望自焚。在这期间，魏燕婉还顺便去找扎龙告了个密，害得小琵琶惊下线，陆慕平失去生育能力。下一个便是他的老朋友金玉妍与如意。魏燕婉偷了富贵儿，训练后在御花园放出吓死了如意的5公主景嗣，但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，连隔壁颖妃肚子里的6公主一起带走了。这一波汪汪队闯大祸呀！而富贵儿本狗也被在御花园石头上折颈而死。同时金玉妍也因富贵儿归属问题成功背了大锅，后又因行4行8的言论彻底下线。魏燕婉稍稍出手，就是3条人命和1条狗命啊！之后小魏又收买了田姥姥，除掉了如意肚子里的小13永景，而田姥姥也因背锅身死。之后如意海兰联手套出了田姥姥之事，为了脱身，魏燕婉又贡献出了自己的亲妈。同时在此期间，田姥姥的儿子田俊与海兰侄子札旗双双殒命，虽然不算啥好人，但也是2条命啊。之后魏燕婉又撺掇玉妃搞了一出漏洞百出的刺杀，结果人没杀成，搭进去个刺客。而鄂阴珠被放出来后还不死心，还跟小魏混，搞了一出绯闻局。虽然帝后因此离心，但玉妃、宫女兰翠还有凌云彻也下线了。而如意断发后，魏燕婉得了皇贵妃的位分，便下了狠手，除掉了自己的顶级辅助晋忠。回宫后，小魏又给永琪、胡云珏、如意额娘发了便当，那真的是杀疯了。但魏燕婉虽然招人恨，但后宫这么多人，硬生生没人能抓住她的小辫子。若非如意设下的读心局让她自乱阵脚，要想扳倒她还是有些难度的。最后如意给魏燕婉害死的人都治了经幡，但就这长度一看就不够啊！看来如意都数不清小魏这些年到底清除了多少啊！